师傅，他死了。哦，啊，到底穿粉红色衣服的姑娘是什么人呢？世外三仙、药仙、毒仙、医仙三人为了比试用药手法，每5年比试一次。这次三人比试把一个已死之人医活，药仙与毒仙认为此人十四条经脉已破裂，所有穴位已经被淤血阻塞，就算是华佗在世也束手无策。还有没有希望啊？没有了，你呢？ 我也说救不了了，救不了了。见二人无计可施，医仙高兴地拿出吊命丹。只见老人吃下丹后竟神奇的复活，药仙、毒仙见此不禁甘拜下风。你真是一代的医学奇才啊！这种丹药虽然神奇，却霸气异常。吃了这个药虽然可以起死回生，但是却变成了行尸走肉。如果落入坏人手里，将危害天下。这是一个蒙面粉衣女孩出现。你是什么人？ 我是专程来跟你们研究医术的。拿出一瓶毒药与三人比试，如果你喝了这瓶药还能够活的话，就算你们赢，我输了。当钟大先生赶到庐山，只见药仙与毒仙已被人杀死，唯独不见医仙。二人在密室找到了被医仙救活的老人，老人把刚才发生的事情告知钟大与安乐后，有一个穿粉红色衣服的姑娘。师徒二人疑惑不解，到底穿粉红色衣服的姑娘。 是什么人呢？小子在山洞内得到云飞扬的指点功力大进，这天袁长老找小子比试，约定以30招为限，如果挺过就算赢。小子经过云飞扬的调教，在袁长老的比试下可以过上几招。然而小子身负师父之仇未报，想要尽快离开这里。如果继续在这里住下去，我想很快骨头都会散了。于是云飞扬佯装伤势发作，不可能这么快就发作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自己牵制住袁长老。 飞扬，居然耍诡计来骗我啊！小子，你快走！啊，走了，云大哥，我先走了，后会有期。让小子逃离了仙桃谷。